我们做的梵音唱诵呢，就没有任何宗教的仪式，它纯粹是一种声音的能量。我们唱的是梵音，梵音是地球上最古老的语文，比如说 Om， 它就是宇宙间的第一个声音。那我们就讲这个 Om 的发音，它其实是由3个音节组成，啊、乌、所以这个啊、它就会共振到我们的腹部、胸腔还有头部，所以这样子的一个共振，它会快速的让我们进入到平静，把紧张的情绪瞬间舒缓。那我们唱的梵音呢，基本上就是流传了几千年的一些 mantra。虽然它是 mantra， 但是我们也并不是以宗教的形式去唱诵，纯粹是以声音的能量可以带给我们身体各个部位的共振，而达到一些疗愈的良好效果。Govinda Krishna Hari Om。这梵音唱诵，我前后做了10年的传唱和推广。那缘起其实因为我曾经的生意失败，那当时我患上了重度的忧郁症，而那3年的忧郁症里面，其实就是过得非常的辛苦。而在机缘之下，我就邂逅了梵音唱诵，而当时我就非常喜欢这样的一种流动、一种能量，一种疗愈的力量。我就开始拿起我的吉他，也开始去做传唱推广的工作。而在短短的半年内，我们当时是每个星期唱1晚，半年的时间却对我的重度忧郁症有着非常大的帮助，帮助到我后来顺利的痊愈。所以我觉得这个梵音唱诵带出的这些声音能量的疗愈是非常的好。那我可以从里面得到帮助，我也相信更多可能处在跟我同样的情况，可能情绪忧郁各方面需要陪伴、需要支持，我觉得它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所以我非常落力的去推广，也让更多的朋友可以得到需要的帮助。我们每个星期2都会在我们的活动中心都有这个唱诵的活动。当然可能朋友们会说，那如果在剧场会有什么分别呢？当然分别是很大的。首先，那是一个专业的表演厅，我们会有非常专业的音响，这是第一点。那第二点，它可以容纳500人。那我们每周大概也就是30人左右，30人跟500人。在唱诵的过程中，我唱了400多场，所以这个过程呢，让我觉得每一场来的人都不一样，大家带着的能量也不一样，情绪也不一样，而这一些观众朋友们来参与的，在每一场给我的感觉都十分不同。人数越多，其实整个场域的互动跟能量的流动是更美的。所以这个泛唱的过程，我们会感受到每一首歌它都有不同的生命力，所以它绝对跟我们活动中心的30人的唱诵的感受是完全不同的。这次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，就是我们邀请了我们梵音唱诵的20几位同学一起在台上做答唱，所以我们能够以声音的共振，有更多的受过训练的学员们跟现场的观众一起互动，那个声音的共振能量肯定是更好的。我们的演出共有2场，那这2场的曲目都会不同，所以我们也鼓励大家来支持。我们有推出优惠，就是第2场的票会是半价，所以也就是说你们买两张票的话，第2张会是半价，请大家多多支持。